求求你别跟我在一起了，我不想天天像捉贼一样，太累了。我说我有病啊，我跟他没事，你聊天记录怎么的，别人不删，真的，你不要再说了。要问世间情为何物，只叫生死相许。这句话一点都没错，什么最难？感情最难。夫妻之间就是每一天又打打又闹闹，相爱又相杀。但是我老公这个奇葩真的跟别人不一样，三天两头就是闹离婚，我也不知道他怎么了。我想说，生活中我们就是演员，发生的每一天事情呢就是剧本，但是绝对不是提前策划好的。我们回到家了。妈，闲话不是正事。妈，如果就道理能读懂。你自己造句，你不要问我。哎，进屋吧，进屋说。我们是什么原因？下一个视频我说的不是很清楚，但是那时候已经发生了。发生的第二天，他本来是想带着两个孩子去吃旋转小火锅嘛。然后我们楼下的那一家太小了，他们接着又让我女儿给我打电话，让我把车开下去，让我带着他们去那个别的商场那边吃那家比较大的。本来是他不想上车，带着两个孩子，我开着车，他就说再见拜拜，但是两个孩子一直说爸爸你为什么不去啊，然后在那一直闹一直闹，他迫不得已就去了。全程呢我们两个是没有说话的，就在吃那个小火锅的前一天发生的。接着呢我后面又发了一个微头条，很多网友就肯定觉得特别莫名其妙，你俩不是还好好吃的火锅吗，怎么说闹又闹了。我做自媒体呢做了一年半，然后拍摄的视频有600多个了。从那么多视频中呢，大家可以看出呢，我跟我老公两个人性格是完全不一样的。等于说具体是今年一年啊，我才是真正的解放了，因为两个孩子已经上学了嘛，我儿子现在上幼儿园了，我老大呢也上了小学了，所以呢我会有更多的时间呢去充足我自己，比如说我会有我的社交啊，然后有我的圈子啊，加上我就是以前也忙，出门都是带着孩子，所以他就没有操心过。到后面呢就是孩子大了嘛，也不愿意出门跟着我到处乱跑，所以我都是跟朋友跟姐妹一块儿，这一块他有时候多多少少会有一点介意。因为就像上次去酒吧，去酒吧完以后他是发现了生气了，他也不愿意我在外面喝酒了。那正所谓一朝被蛇咬，十年怕井蛇，他就总觉得你出门哦还是会偷偷去酒吧的。这次的问题出在哪儿？就出在手机上了。他觉得就是，我觉得人很正常啊，社交有时候跟女性朋友聊天，有时候又跟男性朋友聊天，大家只是很普通的关系，就偶尔有点烦恼啊压力啊就聊聊天这种。然后我知道他是那种比较小心眼的人，所以就是我们聊正常聊天以后，我又把聊天记录删了。然后他一点开看见聊天记录什么都没有，他觉得你是不是跟他有什么，为什么你跟他聊天完你还要删了，你肯定跟他有一腿，怎么怎么怎么的。我给你们看一下那个具体的聊天记录哈。跟你有任何聊天记录的你都删了，你跟谁谁谁也没有那么简单，求求你别跟我在一起了，我不想天天像捉贼一样，太累了。我说我有病啊，我跟他没事，你聊天记录怎么的，别人不删，真的，你不要再说了。我说不管有事没事，我有时候就喜欢删记录，搞得大家都不开心了。我说你这样弄得我很郁闷，我跟全世界人都有事儿，你好友这么多人，怎么偏偏这几个删了记录？我好友还有很多聊天记录我都删，慢慢删吧，跟我没关系。我一删你都觉得有事儿，你这样弄得我更加郁闷，说我跟这个跟那个。唉，做人家老婆也很难，我就是为了不想让他有这个想法，我又怕他误会，怕他说我跟哪个男的聊天怎么怎么了，所以呢我就把我有跟所有聊天记录的关于就是有跟异性啊这些男的啊聊天记录全删了。其实我们聊天并没有聊什么，就很普通的问题。然后他就问这个人是谁，我就说这个人就是有聊天过的，聊的还挺多的，就这样，我就这样解释，他也不相信，那我也不知道说什么。大家觉得我做错了吗？
难道我结婚了我就不应该有任何的社交吗？我就得天天窝在这个家吗？婚姻只能是我生活的一部分，我不能把它当做我生活的全部。每一次这样闹，今年都提了第三回离婚了，可能我也做错了让他这么生气。如果我无缘无故的话，我好好的可能也不会这样子。但是扭头又想，我又觉得对我又特别特别的不公平。如果我要求说，哎呀，我要有社交有各种，那离婚吧，你想咋离就想咋离，你想咋社交想社交，你爱跟谁聊天聊天，都没有人管你了。但是说离就离吗？我不甘心啊。对我来说啊，你让我挣个10万块钱，我觉得比讨好他还来得容易，真的，因为我有这个能力。但是对于老公这一块啊，我真的没有招了，我真的也没有辙了，我也非常非常的无奈。他还让，哎呀，不知道怎么讲这件事情，我跟了我姐妹讲，他们也很无语了，老是觉得，哎呀，我跟全世界人都有一腿，谁跟我说话我都跟人家有一腿，我不知道他到底是怎么想的。有时候没睡着发了一下朋友圈心情，人家就会来问一句说，哦，李岩你最近怎么了，看你心情不太对怎么怎么的，我接着可能就会跟他聊开聊个几句，那聊的时间可能1个小时2个小时，但是就是很纯吐槽的那一种，就纯聊天那种，很单纯的聊聊工作，聊聊家庭这一方面，然后顺便把聊天记录删了，我可能点了清空，然后那个对话框在那一边，他就觉得，嗯，怎么这边里面没有聊天记录，他觉得，哦，你们不是认识吗？然后偶尔也曾听我说过这个人，为什么点进来什么都没有呀？那不就是不让你多想吗？不想让你知道啊，想让你放点心啊，结果呢，好事也办坏事啊。爱一个难吗？爱一个人难吗？难呀。个人又进入了一度的尴尬期，冷战不说话，一个屋子里面一个空间，两个人就是坐着不吭气，我在客厅他就在餐厅，我在餐厅他就在房间，我在房间他就在客厅，反正就是不会跟我处在一个空间的。马上又到饭点了，一眼人家对孩子这么温柔，老师不是跟你讲了吗？弟弟在写作业呀，弟弟想说回家干嘛？回家干嘛？然后回家干，然后呢？回家想说饭睡觉。嗯，然后呢？想说哈哈怕。嗯。早睡跟忙碌治愈一切的不开心。一般卸妆呢，我都是会用专门的卸妆膏，看一下这个已经被我用了1/3了。它这个设计是这样的，上面有送个小勺子，上面有个磁铁，往这一吸很方便，然后我都是放到这个位置上。它有两个味道，一个是牛油果的，一个是这个的，我反正各囤了一瓶吧。这个牛油果我还没用，可以看一下，这是很光滑的，这个已经用了最少2-3个月了。在我每天用的情况下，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卸妆效果啊，让你们看看什么叫秒变素颜。干手干脸的，直接用这个小勺子挖一些在脸上，见证奇迹的时刻马上到了啊！不要眨眼，不用碰水，直接按摩揉搓就 OK。看一下我的睫毛，都感觉它已经在掉下来了，卸了真的是很干净的那种，而且很温和。重要是它一点都不熏眼睛啊。哇，用水冲了一下，可以看这个卸妆效果啊，嘎嘎的，很 OK。而且呢，一瓶是有100克哈，才49包邮，很划算的。把你的每一个毛孔都卸得干干净净的，整个脸一点都不干涩。好了，要睡觉了，不想那么多了，越想越烦。晚安，拜拜。